在清华这么多年以来，我最喜欢的一个地方就是图书馆。毕竟是中文系的学生，有很多看书的需求，同时从书中我也学到了很多道理。如果你觉得一件事情是不可能的，那就做些什么让它变得可能。我觉得这是特别符合我人生价值观的一句话。本身就是一个充满战斗力的女生，喜欢不断的面对挑战。苏培，女，24岁，清华大学硕士，计算语言学专业。大家好。各位老板、主持人，大家好。你好，我叫苏培，来自清华大学中文系计算语言学专业，今年研三，是以2017届应届毕业生的身份来这里找一份工作。那我本科也在清华中文系，同时修读了英语的双学位。如果用3个词来形容自己，我可能会说学生辅导员、紫荆志愿者，还有执协副会长。那我平常比较喜欢与人沟通，并且在校期间举办了大大小小很多活动，所以想找一份市场相关的职位，谢谢大家。苏培，对，苏培，你上来之前，我们的工作人员又向我们好好的夸了一下你，说这个女生真的很漂亮。所以女人漂亮不足为奇，聪明也不足为奇，但是智慧与美貌并重很少。没有，我就是普通一姑娘。真的？我看你这个简历当中一点也不普通嘛。擅长舞蹈、文案和绘画。对，我在学校艺术团的舞蹈队嘛，然后我比较喜欢跳华尔兹，就是这种。哎呀，来一个舞伴那样。待会儿能不能请我们的老板一起配合一下，跳一首华尔兹啊？我这是看你在北京迪士尼也工作过。对，迪士尼是去年的时候申请那边 HR 的岗位，因为身边很多人做 HR， 那我就去试一下，后来发现不是很喜欢，然后再后来这个慢慢探索，是确定了市场产品这样的方向。你要求最低薪金多少？跳跃好快呀！直接谈钱嘛。我要求最低薪金8000。你那么眼睛说8000，你闪了多少下？你眼睛8000是吧？不低于8000，你确定？我确定。你确定？我确定。好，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流。大家都对你很感兴趣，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接下来我们首先进入职业测评，请把与苏培准备的职场考题拿出来。假设你在传媒公司任职，需要经常参加活动宴请，喝酒是少不了的，但你不胜酒力，为了做好公关活动又让客户满意，你通常会采取哪一种做法？如果只能选一个的话，那我应该会选4D。第四个？对。为什么？因为怎么说呢，我们先说你酒量有多少。可能啤酒能喝个一瓶多吧。啤酒才一瓶多？那你的确得展示个人魅力了啊。来说一下为什么是 D。 是这样的，我觉得不管做任何工作，我们首先要明白做这件事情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像我们这个做公关，宴请、喝酒，这是都是手段，那我们达到什么目的呢？肯定是陪好客户，向他们展示我们的真诚。那你万一要碰上一个特俗的老板，他就是希望你通过喝酒来展现你的热情，怎么办？比如我们演示一下，我们请林向荣。你看他那肚子就知道。来，苏培。哎，小培。小培，培培，你得把我陪好啊！你不陪好，我怎么给你们做生意啊？来来，我先给您倒上。这您都说到这儿了，那我肯定不喝也不行啊！真的能见到老板，真的是我觉得。不是你这倒的太少了，满杯，必须满杯。来，我给您满上，我再添点，我再添点。不是给我满上，给你满上啊！真的，这因为酒量确实不太行，我觉得情谊够了也就到了。我先把这半杯喝完，好吧？您看。好，来，我先敬您一杯，干了再说。我觉得小培还是挺棒的，就是第一呢，就是在最后做出决定之前，表现都非常完美，就是把杯子都倒满了。但是实际上喝半杯，实际上对我们来说，因为他前面的这种过程已经超出我的预期了，我觉得还是非常。你可拉倒吧，那是他，你换了我喝半杯，你能放过我吗？这个刚才您你要理解，我们是师兄师妹的这种感情情分。谢谢师兄。要真师兄师妹，你都不忍心让人喝半杯。就我倒觉得他这个人格魅力已经展现了。是吗？你看老梅
都觉得喝半杯已经超出他预期了吗？哎，那倒是，他就是前面铺垫了，这个铺垫的过程就是人格魅力，是吧？你看我给你满上啊，哎，我不胜酒力，咱们慢慢来，是吧？这就是展示人格魅力，展示了哪些魅力呢？您能跟我们总结一下吗？我觉得还是展示了颜值的魅力吧。我觉得呢，其实这个是一个因情况不同而不同的选择。波士顿新成员萧红，完美世界 CEO。 完美世界是全球化文化娱乐产业集群，是中国文化企业的全产业链发展模式的代表，旗下产品遍布美欧亚等全球100多个国家和地区，拥有游戏、影视、动漫等业务板块。哎，哪种情况？比如说刚刚他要碰到梅老板，基本上呢他选择 D 就对了啊。但是如果他要碰到于老板，恐怕根本不用选择 D， 因为很明显刚刚不是梅老板被他的魅力所征服，而是于老板被他的魅力。这话说得好，这个说得好。所以呢、原来于老板是陪酒的，对了。所以呢，从这个选择来讲啊，因为你的对面的客户是不一样的，所以你采取的策略是不一样的。察言观色，你的才艺展示是跳舞吧？对，不是跳什么舞？跳的是一段民族舞。民族舞、是要有人搭档的吗？我准备的是没有的。这个可以有，这个可以有。不雷，那个我给陪他试一下那个华尔兹。你是吧？对。那有自告奋勇的，来，有请，有请。太好了。哇，这一副拼了的感觉。是。因为之前说过有才艺展示的环节，那我就认真做了准备，准备了一段1分钟左右的维族舞蹈。但是没想到主持人让我和现场的老板做一个互动，跳了华尔兹。我心想，那我也不能就违了您的意愿呀，那就来吧。你们是准备分手吗？那个实在不好意思，我们俩那个套路可能不太熟。你是哪个套路？我应该是过了铜牌吧，到银牌。但你别说，平时你不苟言笑，刚才我看出了柔情。因为这是在跳舞的时候才有的。今天这次舞蹈是我看到的有史以来最咬牙切齿的华尔兹啊！作为这个非你的舞王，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你想干嘛？不跳孔雀，我跳华尔兹也不能跳成这样啊！那是这样吧，生刚，你带我跳，我们 PK 他们一下。虽然我不会华尔兹，我们倒看看两个牵引的到底谁真的会牵引。两对一起，两对一起。你们现在看出来了吧？其实老板内心很寂寞。开始。这边是老年组，那边是青年组。啊。你们再跳下去，我要收门票了。啊，来，谢谢三位，来，请回座。这个必须承认啊，这让我们想起了80年代清华校园饭堂里面的舞会，是吧？经常撞在一起。对，那个时候在清华，因为姑娘少嘛，认识姑娘的最好方法就是晚上去食堂跳舞。那袁总平时应该是挺多出入这种场合的呀。你怎么对吧，袁总？你怎么看出来的？我看您的发型啊。波士团新成员袁建雄，中国金融租赁有限公司金融市场部总经理。中国金融租赁有限公司是经国务院同意、银监会批准成立的非银行类金融机构，主要为工业装备、能源环保、物流、医疗、城市化建设等行业提供金融租赁。小时候绝对是这样的。您怎么一言不发呀？这个以前啊，清华的这个舞会啊，我基本上这个几个重要的、著名的那个办舞会的食堂啊，七食堂，对对对，七食堂舞会，那个九食堂舞会，这个我基本上每场都要去，因为我是卖汽水的，在那儿。七食堂九食堂啊，
我可不可以问问题啊？可以可以。好, 好, 好，你刚才说站在这里找工作。波士团新成员贺良梅，天威集团董事长。天威耗材是世界级打印耗材专家，是亚洲首家通用打印耗材企业，是全球通用耗材行业唯一一家整合完整供应链的行业龙头企业，申请专利超过2500项，远销全球150个国家和地区。你究竟来找工作还是找你的梦想？这个问题问的就有点虚了，因为非你莫属毕竟是一个，我理解是一个 public 的求职的平台，但我来到这里也确实希望在座的十位老板、十位老师也可以给我提一些人生的发展建议。因为他现在呢要做的是一个在他专业过程中间没有触及过的市场领域，所以你想进入到一个企业，你是清华的毕业生，又是硕士，别人对你的期望一定是很高的，你怎么样能够在一个你不熟悉的行业里面脱颖而出？你认为你更多靠的是你的天分还是你的努力？这个也问得比较虚了，我觉得我的优势其实不在天分，也不是特别在努力，我的优势在于我很会适应。我一定要说一句了，就是大家都是男老板形象表述特别的怀柔，但是我一定要提醒一下苏培同学，就是在刚刚我听你所有的回答里，感觉就是每一个回答最后都没有结论，都没有问题，所以每一个问题最后都没有结论，就是不能够给你有一个清晰的画像，你是谁，你擅长什么，你能干什么，未来我们将在哪个岗位上给你什么工作，心里是模糊的。尹峰今这句话是点了题，其实苏培在所有的提问、跳舞乃至于每个对话，为什么他的口头禅都是说这个问题比较虚，他是求要完美。比方说刚刚贺总问的那个问题，你就特别轻描淡写说这个问题很虚，你说出这句话的时候我们心里都咯噔了一下，因为这特别不像一个清华读了硕士的同学会随口说出来的一句话，所以我们很难理解和捕捉你。我这次来的求职意向还是市场，我本身的特长在于与人打交道，在于做活动策划、组织策划活动，所以依然想寻求这方面的岗位，谢谢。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十盏灯灭了一半，还剩五盏灯，我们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职位，从申刚开始。我觉得哈，你的文案能力应该是很好的，所以我给你提供这个职位。谢谢。关键还是跳了华尔兹吧。啊，产品市场专员。波士团新成员邢宏宇，五八集团 CTO。五八集团是中国互联网生活服务领域领导者，于2013年赴美上市，旗下拥有7个重点子品牌：五八同城、赶集网、安居客、转转等。产品市场专员，工作地点北京。北京，来。公司聘他的话，会聘我们这个董事办的一个对外一个这个公关的一个助手。工作地点珠海。珠海，林凡。麦麦能够提供的职位是市场专员，工作地点在北京。梅向荣，给你提供两个职位，一个职位是旅游规划师，第二个呢是到市场部来担任我们旅游市场部的大客户推广，工作地点都是在北京。五盏灯灭掉三盏。不好意思。好，接下来我们有请林凡、邢宏宇谈钱不伤感情，请说出你们的薪酬是多少。来，林凡你先来。开到一万加。一万加啊，已经满足了你的综合收入。来，邢宏宇。我们应该也可以给一万这样的薪酬，对。好，两边都是薪资是一万加。接下来把剩余的另外八盏灭了的灯给我重新亮。根据我们的规则，在这一轮所有处于黑暗之中被灭灯的老板，或者是自己灭自己的老板，还可以再出一次薪资来改变自己的主意。有没有出的高过于一万以上薪资的老板？梅向荣多少？一万二。一万二，有高过于一万二的吗？五。我出一万二。你也是一万二。对，但是我们在天津。好，一万二。还有没有高过于一万二的？五、四、三、二、一。好，来，于老板，你刚才要点评什么？就是我是给这位这几位想选这个小培的这个老板啊，
给一个建议，就我观察他呢，他其实比较适合做一个助理，就是他的性格呢是很随和，他在跟你沟通，他反复在揣测你的想法，但也意味着呢，也许是今天没有表现出来，他可能不太擅长做决策，但他去柔和这个界面，就抹来抹去，我觉得是很擅长的，特别是在一些剑拔弩张的时候，你让他去给你抹、啊、很好。所以这样的一个位置你们应该出多少你们自己去确定。你不妨直白的说是出高了是吧？我们要招的这个新的这个进入的刚刚毕业的我们给的很低的啊。多低？大概就六千吧。六千？对啊。行，对，我也不知道他说这番话是内心不甘心呢还是要搅局啊。没事，接下来这个选择权又到了苏培手上。嗯，申刚和梅向荣各出到一万二的薪资的两位老板，你可以决定其中一位代替刚才那两位当中的一位，你也可以依然选择之前的那两位老板。我给你五秒钟时间考虑一下。好，开始。五、四、三、二、一，你的选择是？我依然维持之前的决定。好，不错，坚持自己的选择，这点很不错，为你点赞。好。接下来待选的依然是邢宏宇和林凡啊，你们俩应该非常高兴啊。来，最后十秒钟决定去哪家企业，好吗？十秒钟。五八集团、麦麦，或者是谢谢再见。苏培，你的选择是？我选择五八集团。去吧。我的感受下场之后感觉特别开心，因为最后选择了五八同城，觉得还是很满意的。嗯，毕竟是这个清华校友的企业，能够和校友一起工作也是我很期待的地方。